谢谢建章学长的介绍啊，今天很荣幸可以在这个场合，这个非常非常跨领域的场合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做的研究啊。那刚刚建章说我们 lab 是 lab for cell dynamics 啊，我们觉得动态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啊，尤其是在观察生命的现象啊。那我想用一个例子来解释为什么动态非常的重要啊。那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图啊，这个姐姐抱着这个弟弟啊，弟弟在哭啊，觉得这个姐姐非常的和蔼可亲啊。那但是如果我们有动态的讯息啊，也就是时间轴上的 information 所以我们可能会有对于这个现象有非常不一样的了解啊。那也许说很多机制上的解释就会完全不同啊。那其实动态的描述啊，不光只是在生命科学，其实在几世纪以前啊，天文学的研究就阐述了动态观察的重要性啊。我想这个也许是一个对我们生命科学或是各个学门很重要的启发。我想可以在今天这个时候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例子啊。那一开始其实在16世纪17世纪有一个天文学家叫 Tycho Brahe， 那他建造了一个很大很大的仪器啊，来去观察天上行星的运作，去了解说他们是怎么轨迹运作的轨迹是如何的。那他有一个很好的学徒啊，叫做克普勒。那克普勒就把他老师穷尽一辈子看到的这些行星的轨迹啊，这些数字啊，密密麻麻的数字，去思考有没有一些可以很简单去解释这些数字的原理原则啊。所以借由这个方式啊，他看到了所谓的行星运动的3大运动定律啊。那再过几个decade 之后啊，有另外一个科学家叫牛顿啊，他觉得也许有一个东西是更 fundamental、更基础的东西是可以 govern 不只是行星的运动而是所有具有质量的东西都可以受到这个东西的影响就是 universal law of gravity 那我想这样子的发现的轨迹其实很重要很重要，其实是对于一个现象非常动态的描述跟观察。那生命科学的发展到现在，我们也很希望能够借由量化的观察，能够去知道生命不光只是复杂，它也可以有一些简单的原理原则，而这些简单的原理原则，也许可以让我们更了解生命非常非常原初的很深刻的东西啊。那我们实验室用这样子的想法跟motivation 来出发。我们就像一个细胞行为的观察家我们想要去观察细胞在时间跟空间中间它们展现的动态那在时间里面，我们可以去看到说，我们可以去用显微镜看到单一一个细胞里面某一个蛋白质随着时间的改变所以在这个例子，你可以看到说细胞里面的这个蛋白质会有上下震荡的情形就是震荡。是一个有趣的现象其实它某个程度上在说明了这个细胞其实在思考一个问题，他们面对了一个挑战，他们要去怎么解决这个问题。那借由这个蛋白质在时间中的震荡的改变来去让我们来解决它的问题那其实细胞还有一些有趣的行为，像是 switch 就像我们平常开关这个电灯一样它可以是关起来或者是开起来，然后它可以有一个阈值一旦超过这个阈值之后可以打开那这个东西其实govern 了很多细胞的行为决定包括细胞的这个分化的情形，或者是细胞的死亡这个是我们死亡的这个部分是我们今天想要讲。那在空间中，其实细胞有很多很有趣的行为这是一群细胞，没有人告诉他们要做什么。他们在空间中就形成一个像龙卷风一样的结构那其实我们到现在都还不知道为什么他们会形成这样的行为我们很希望
能够多了解这方面的东西。再来这个就是我今天想要主要focus 的一个主题啊，就是所谓的震荡波啊，就是说触发波，对不起，触发波啊。那所以它是一个讯号，可以在空间中无远弗届传播的一种机制啊。那这个例子其实让我常常想到说，一个我非常喜爱的雕像，就是罗丹的这个沉思者啊。那我常常感觉到说，看到这个雕像，就会觉得说，这个人的身上的每一个肌肉啊，都在贡献他思考的这个过程，对不对？所以某个程度上，这个结构跟功能的关系啊，在这个雕像里面，可以让我们有很强烈的感受。那生命在发育的过程啊，这是一个青蛙的卵啊，其实大概在每20到30分钟左右啊，细胞就会分裂一次，它会在很快很快的分裂，产生很多很多的细胞啊，这是一个发育的重要的尤其是初期的时候重要的 step。但是其实不光只是分裂产生很多很多细胞啊，其实也需要去掉一些细胞啊。在19世纪中叶啊，科学家就去看这个昆虫的胚胎，然后发现说，他们除了很多很多的成长之外，也有很多细胞的死亡。而这些死亡啊，很多时候是很重要的，因为它可以产生一些特别的结构，而这些结构使得它有很重要的功能啊。所以某个程度上，自然就好像是一个很神奇的雕刻师，可以让胚胎可以有各种不同的形状、各种不同的结构，然后它有它重要的功能啊。那其实不光只是在昆虫啦，在各种不同的生物啊，我们也不断的发现，细胞死亡是一个很重要的过程啊，在胚胎发育的过程当中。那也因为这些发现啊，所以启发了分子生物学家去了解说，在分子层次有哪一些基因或者是所谓的 pathway 它是在控制这个细胞死亡的尤其是在发育的过程。那这个在麻省理工学院的Robert Horvitz 他用了这个线虫来做这个研究那借由这个遗传学的方法，他发现这个线虫的细胞它会死掉这个是一个 lineage 比如说这个某一个细胞 P12它可以分裂，这个叉叉就代表说这个细胞到最后死掉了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大部分的细胞死亡都在lineage 的尾端那这个 C. elegans 是一种很有趣的生物它每一只虫都是同样细胞的数量，它们长成之后，所以都是在这个 case 就比如说959个细胞每一个虫都是这样，所以他就说他们发现这个凋亡就是所谓的程式性的细胞死亡 （program cell death）。OK， 那这是一个用线虫来做模式生物来做的研究可是差不多在同样的时期有另外一个科学家发育生物学家叫 John Saunders他用的生物稍微复杂一点，他用的是鸡的胚胎。那用鸡胚胎来做研究的时候，他发现的现象其实跟Robert Horvitz 发现的，我觉得还是蛮不一样的。为什么呢？因为他说这个在胚胎发育的过程有非常非常多的死亡这个死亡还可以去把所谓的器官或者是组织可以全部的消灭掉。这个现象跟我们在 C. elegans 看到的是还蛮不相同的那所以借由这个 background然后我们来思考，就是说，那大面积的细胞死亡到底是怎么发生的？像 John Saunders 看到的这个在鸡胚胎里面有这么大量的细胞死亡，它是怎么发生的呢？是不是也是借由所谓的程式性的细胞死亡，所谓 program cell death 来引发的呢？那我大概8年多前回到台湾，我就想要做一些不一样的东西，因为就是不甘寂寞，所以想要做
做不一样的东西。所以我想要知道，在细胞在各种不同的营养缺乏的状况下，会有什么样的反应啊？所以我们那个时候啊的做法就是把我们平常养细胞有一个所谓的培养基，里面充满了各种不同的营养，包括这个氨基酸、这个维他命啊、盐啊，各种不同的东西啊，我们就一个一个拿掉啊，一个一个拿掉，然后去看啊，细胞会有什么反应啊？它们的喜怒哀乐是如何？那其中啊有一个氨基酸我们拿掉，叫做光氨酸。当我们把这个光氨酸拿掉的时候啊，我们发现了一个现象：细胞会死掉，它会变成一球，而且会在空间中传播啊，这个是一个非常 unexpected 的结果啊。那用另一个方法来去看的话，就是用一个我们可以去染它的 DNA。这个细胞死掉的时候啊 ，DNA 会变得比较亮啊，可以看到这个现象啊，细胞死掉啊，这个就变亮了，而且在空间中传播。这个不是只有在某一种细胞才看到啊，我们事实上在超过20种不同的人类的细胞都可以看到细胞死亡的传播。所以因为这样的发现，我们来提出一个假说啊，就是说，也许大规模的细胞死亡啊，是借由一种叫做铁死亡的方式啊，然后它的机制是叫做所谓的触发波啊，我等一下会来解释，马上解释什么叫做铁死亡，什么叫触发波。铁死亡是2012年啊，事实上是化学生物学家发现的啊，他们发现说有一种细胞的死亡，你把这个光氨酸拿掉之后啊，或者是抑制它的吸收之后啊，细胞里面的所谓的氧化物质，这所谓的 reactive oxygen species 会上升啊。那其中啊有一些 RS hydrogen peroxide 过氧化氢啊，它会借由2价铁离子来变成 hydroxy radical， 这个是一个化学家的发现，叫做 Fenton reaction 啊，所以这个是一个 Fenton reaction。那借由这些 RS 的互相帮助跟互相转化，使得到最后这个 LOH 啊，就是所谓的脂质啊，脂质可以被氧化，然后氧化之后造成细胞膜上的破洞，然后细胞就死掉了啊。那这个被定义为铁死亡啊，铁离子促成的脂质氧化的细胞死亡形态叫铁死亡。什么叫触发波啊？跟一般的所谓的扩散的作用很不一样。扩散是什么？一个讯号在这中间，它随着时间的过去，它的讯号的强度啊，跟传播的速度会越来越慢啊。但是触发波不一样，它可以在空间中等速的进行，而且它的强度啊可以维持一样的强度啊。在自然界里面啊，就是一个野火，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啊。野火燎原就是一个触发波。如果我们没有去改变它的情境，然后如果环境当中一直有干的可以燃烧的材料，这个野火就会不断的传播嘛。那我们用野火来去当一个譬喻，来让我们去来去研究这个铁死亡的触发波啊。第一个要有野火，其实需要有一个起始点啊，有一个火源是吧？再来呢，需要有一个桥接的机制，比如说风啊，风可以把这个火从这一棵树传到下一棵树。再来呢，你需要有燃料，对吧？旁边的树要是干的，不能是湿的，然后风传到那之后，火可以燃起来，需要干柴，对吧？那所以实验室我们就在想，也许我们从这几个点来切入，去了解铁死亡触发波它的特质啊。那我们实验室的TIGP 的学生 Hannah， 我的第一个研究生啊，他就发明了一个方法，用蓝光来点火啊。这一群细胞它们已经没有光氨酸，已经有点饥饿了，但是我们用蓝光来让细胞里面的
活性氧物质啊增高。当它做了这件事之后，它可以把火点起来，这个火再开始在空间中传播啊，它这个速度啊大概是5.5 micrometer per minute， 也就是大概2-3分钟可以传播超过一个细胞啊。再来啊，它们的桥接机制又是什么啊？那我们就想，如果我们给它一些物理上的屏障，这个波会不会再传过去呢？如果说它这个桥接需要细胞跟细胞之间互相接触才有办法传播的话，它就没办法过去了嘛，对吧？所以当我们做这个实验的时候，发现说，当中间有一个物理的屏障，这个波还是可以从左边传到右边呢。说明这个桥接的机制不需要细胞手牵手啊，它需要的是也许这个死掉的细胞放出了一些东西，在 local 的在一个local 的地方啊产生扩散啊，那所以可以传到另一边去啊，这个是我们现在的想法。再来就是燃料，这个干柴，细胞怎么样产生很多的活性氧化物，造成脂质的氧化呢？所以我们就回到文献里面去看、去找有哪一些机制啊，可以造成这个活性氧化物的增加啊。其中当然刚刚讲的 Fenton reaction， 然后还有呢就是一些磷酸酶啊，这些磷酸酶跟成长很有关系啊，细胞的成长很有关系，它们也可以促成这个活性氧化物的生成啊。那所以我们也就是做实验啊，去把这里面不同的分子啊，去用化学的方法或者是遗传的方法，让它的活性变强或变弱，然后去看它对于这个铁死亡波的速度的影响是什么。这里举一个例子啊，我们可以把铁离子来抑制啊，所以这个是一样啊，加了这个 DFO 啊，它是一个铁离子的抑制剂，就发现它的传播变慢了啊。那所以用这个 outline 你可以看出来，一开始它其实是等速的，后来就开始越来越慢了啊。所以借由这样的方式，我们知道说哪一些分子、哪一些重要的蛋白质可以造成铁死亡的变快或变慢，甚至完全停下来啊。那接下来我们就更想要了解说，如果这真的是一个简化，或者我们现在知道最好的活性氧化剂造成铁死亡的一个模型的话，我们有没有办法知道它会不会生成一个像是开关的一个机制啊？刚刚在最前面讲，开关是什么？你不开的时候它是暗的，也就是在细胞里面你没有打开这个开关的时候，活性氧化物是很低的。一旦你超过了这个阈值，它就可以变高啊。坦白讲，我们发现这些东西的时候，我们其实是不知道怎么解释的啊。那所以其实我们花了一整个暑假，这个实验室的加州Hannah、米卡在实验室我们每天下午聚在一起，念这个领域里面所有理论的文章，试着去找到从中的蛛丝马迹跟我们的研究是相关的啊。那到最后我们建造了一个数学模型，来说明说在铁死亡的压力上升的时候，这个活性氧化物的稳态啊，从一开始只有一个，然后逐渐变成有3个啊。那这中间这个白色这个点就是它的阈值。一般细胞的活性氧的稳态在下面，如果这个阈值如果氧化物变高了，细胞里面的这些活性氧化物生成的这些机制啊，就可以把活性氧推到一个开的一个状态啊。这是借由这个数学模型给我们的一些启发。那所以我们就想，那也许我们来做实验来验证这个事。刚刚讲我们用蓝光可以造成比较多的活性氧化物，所以我们就做了这样的实验啊。你把这个蓝光照在细胞上，然后去看，如果它没有开关啊，它就不会变亮啊。那事实上，当我们在做这个实验的时候，发现铁死亡的压力从低到高，在没有打开开关的时候啊，大家的活性氧化物的这个量都很低啊。
可是如果你一旦把这个开关试着去开它有没有这个开关的时候，发现当这个压力铁死亡的压力大到一个程度的时候，突然它就可以把细胞里面活性氧化物这个开关给打开啊，而说明啊，这个压力要够大，大到一个程度，你就可以把活性氧化物突然变得很高啊，这个很高的活性氧化物事实上可以把细胞给燃烧到死掉了，这个铁死亡。可是啊，如果你没有用这个蓝光来看的时候，基本上看不出来任何差异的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我认为是一个很重要的点，因为我们常常看不到任何足迹啊，直到我们做了正确的扰动去干涉它，然后才可以看到这样的现象。那这样的开关对于铁死亡波的影响是什么啊？我们可以用电脑来做模拟啊，发现当有铁死亡波的有这个开关的时候，你就可以有这个波，而且啊，越强的这个铁死亡压力啊，这个波的传播越快速啊。那事实上，这个也是我们实验里面看到的。当我们给它的压力越来越大，它从没有波到比较慢的波，到最后这个波越来越快啊。所以这边的话，我们看到的是大规模的细胞铁死亡。我们现在提出了一个模型啊，就是说，我们可以用光来点火啊，让这个细胞它只有一个开关，超过这个阈值之后，它就可以形成铁死亡。这个铁死亡的过程，它会散出一些所谓的诱发活性氧物质的这些东西，它可以扩散到旁边的邻居细胞，而借由这个桥接机制啊，是一个扩散的机制。再来，邻居细胞一旦接受到了这个诱发的活性氧化物质，超过了它的阈值，它就可以产生更多的活性氧化物，那使得它自己也会被undergo 这个铁死亡啊。然后这个过程就像这个骨牌一样啊，一直传下去。那在这个的时候，我们其实我就在我们的所务会议报了这个东西，大家都不相信这个很重要啊，as usual，因为他们觉得这个都是在这个 cell culture 做的啊，那到底是不是在生命里面会发生啊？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问题，我也很 appreciate 大家非常 critical 知无不言的给我一些建议。那所以回到这个 John Saunders 的这个文章的观察，说大面积的细胞死亡在鸡的胚胎会发生。那事实上啊，他甚至描述啊，说鸡的足部啊，它的发育过程就好像雕刻的过程一样，而这个过程啊，其实是借由一个 waves of necrosis 啊，在那个年代，除了 program cell death 之外，所有其他的细胞死亡都叫做 necrosis 啊，所以看到这样子的文献里面的描述啊，就让我们思考，也许他当年发现的这个 waves of necrosis 有可能是我们现在看到的铁死亡波。于是呢，我们就开始去买鸡蛋，开始来做鸡胚胎的研究。首先我们想要知道铁死亡到底会不会在鸡胚胎发生啊？所以我们用了一些生化的方法去看一个所谓的脂质的氧化，发现啊，它可以在这个鸡的柄这里啊有很强烈的讯号。那之后啊，我们用了这个缩时摄影啊，可以发现说，在发育的过程，在特别的时期，你会发现细胞死亡会传播，就像一个波一样，跟我们刚刚讲的这种波是无远弗届的传播不大一样，它只在中间的区域啊，而且它不会传到旁边去啊，所以我们就提出一个想法，也许可以被氧化的脂质啊，只发生在中间啊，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去量测这个脂质的分布，可以被氧化的、可以被燃烧的脂质啊，在中间特别的多，在旁边啊几乎是没有的啊，所以也许在发育的过程啊，生命巧妙的让这个可以被燃烧的脂质啊放在中间，使得这个部分的细胞可以被燃烧啊。
那它的功能又是什么啊？那我们想要除了去看说在表皮的细胞会受到细胞铁死亡的影响，我们就想要更系统性的去知道到底这个鸡的这个角除了表面之外，这里刚刚我们讲的这个死亡的波就在这个地方发生。我们也去看比较里面的层次就做了一个所谓的 cross section 你可以发现这个颜色这个粉红蓝这个是肌肉细胞那这个黄色的都是铁死亡。所以铁死亡不只是发生在表皮而已，它可以深入到肌肉的层里去那如果我们去看这个肌肉细胞的死亡这个一点一点的，跟这个铁死亡的发生有90%以上是可以发现它们是在同一个细胞的所以这里证明说，其实肌肉在发育的过程，它其实会发生铁死亡。那我们怎么样去知道这里面的 causality 呢？所以我们就把铁死亡的抑制剂打到胎囊里面。坦白讲，我们这个都是看文章去学，因为其实鸡的专家全世界没有太多那所以之后我们就发现如果我们把这个铁死亡的抑制剂打到这个胚胎之后，发现这个肌肉的数量变得多很多，因为他们没办法没有办法死掉了，藉由铁死亡这个方式那而且它这个在这个所谓的控制组你会看到每一个指都有一束的这个肌肉跟它align 得很好，但是如果你一旦抑制了铁死亡这个肌肉的这个形态就完全改变。那除此之外我们也发现，如果说我们把这个铁死亡给抑制一般来讲，大家认为在我们5个指头发育的过程，其实是这中间指跟指中间的细胞会借由细胞死亡来发生那过去一直以来在教科书里面都说这个是program cell death 程式性的细胞死亡但是我们现在发现，如果我们抑制了铁死亡之后，鸡的角它就没有办法有这个指跟指之间的细胞死亡那综合来说我们认为也许铁死亡波是一种在胚胎发育的时候可以刻画生命的一种重要的机制也许跟线虫相对来讲比较简单的生命非常不同因为我们要建造非常大的一个胚胎，对吧？就好像我们要建造一个很大的桥，那我们需要先建一个很大的一个桥墩，这个桥墩可能是暂时性的。那一旦整个结构建立起来非常的稳定之后，这个暂时性的桥墩就可以移开。那因为它很大呀，所以也许铁死亡波是一种很好的方式让它可以移除。我常常在想我们未来的方向或者是我们可以从这个研究学到什么东西当然我们可以看到像野火般的细胞死亡的传播，所以我们现在正在思考我们有没有办法把癌细胞给燃烧因为这样的燃烧很难有侥幸的存活者那另一个就是刚刚我说就是说也在胚胎发育的过程铁死亡波是一个重要的方式来刻画生命的那我们在想，也许生命的形塑是有一定的记忆，而这个记忆其中很重要的就是铁死亡波的生成。这个让我们想到一个西方的哲学家海德格说的向死而生我们每一天活着都是走向死亡。也许我们在生的那一刻，我们就身体的各个部分就已经有那个死亡的记忆那这个是生那死呢？我其实觉得对不起，
那死呢？其实我觉得这样的记忆也许从来没有被忘记过，在我们老化的过程，这样子的死亡波，也许也可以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展开，而这个是我们很有兴趣想要探索的未来的一个问题。那最后，我其实非常感谢廖院长这么棒的演讲啊，第一天，我非常感动。他说，中文医院存在的唯一目的就是成为世界第一。我真的快要流泪了，因为我觉得我们在这边的确是培养了世界一流的工作伙伴，然后做最棒的研究。这个是我们至少我自己非常希望我们可以这样持续下去的。那也要很谢谢这个小鸡啊，对吧？那谢谢各个方鼎啊，其实关键种子在我们已经断炊的时候，给我们一个很重要的及时雨这是我今天的分享，谢谢各位。